你懂或不懂，你爱或不爱，这世上都只有一个我，我不是最好的，但你也不会再遇见第二个我，谁也不会一直在原地等着谁。世界很大，有些人一转身就是一辈子，曾经不懂珍惜，注定只剩遗憾。不知道你是不是也是这样的人，也许还不够优秀，但一直在努力，也许没有天赐的好容颜，但一直在坚持善良，也许生活没有特别富足，但十分懂得知足常乐，也许没有那么完美，但至少够真诚，够真实，也许没有那么伶俐的口舌，被误会了不愿意辩解，明白懂你的人不必解释，不懂的人解释也没用，所以干脆就不解释。也许没有那么会说话，但一定会把那些对自己好的人放在心里，别人对自己的一点好，自己都恨不得用十分去回报。也许没有那么会为人处事，受了委屈只是找一个安静的地方默默舔舐伤口，不想过多抱怨，只想不负自我，做最真实的自己。这样的你，这样的我们，放在拥挤的人群中，也许并没有多么出众，但是每一个平凡普通如你我，都是这世上独一无二的存在。爱上一个人，会认真坦诚的付出，希望真心换真心。如果得到的是冷漠和疏离，那失望攒够了，你也一定会逼着自己离开，重拾骄傲和倔强，特意为了爱的人做很多很多的事，甚至是降低自己的底线，心甘情愿。可如果你亲手把我弄丢了，那你再也不会遇见第二个我。善良的人总是很容易心软，但不代表没脾气，一旦决定转身，就是永不回头。懂得珍惜才配拥有，不懂珍惜，活该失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